Hello，亲爱的观众们，大家好，这里是虚人梦啊。今天的话又是整活，首先介绍一下本期的受害者吧。短靴罗贝尔诺曼底，征服者威廉的长子啊，今年12岁，看起来平平无奇，但是他其实有一个很特别的点啊，没错，他活了整整82岁啊，历史上出了名的长寿。我们来试一试看能不能复刻一下活到82岁。但如果只是这样子，你们一定会说啊，太水了，取关了。所以说我用世界上最好的语言 Python 写了个小程序啊，负面特质随机器，精选了40个捏人的时候会减分的负面特质。为什么是精选呢？因为去了个驼背啊，不然不好排版。总之呢，等下揉一次，然后年龄每分10的倍数再揉一次，获得一个。按照代码来说是不会重复的，但是可能游戏中呢会获得其中一些负面特质，所以如果重复了就再次随机，这样从12岁到82岁一共会额外获得8个负面特质。好，开始游戏吧，先揉第一次啊。奸滑，这个真的是运气拉满了，奸滑可以说是最不痛不痒的特质了。另外众所周知啊，这个威廉开局在征服英格兰，而我作为威廉的长子啊，这个是一定要帮的。集结军队出发英格兰，而我就不出发了，我留在勒芒玩++9了。特质试验出了啊，野心勃勃或者虐待狂，目前的话是狂热和懒惰，那就要一个野心勃勃吧。威廉去攻打这个东昂格利亚啊，我的几百人在伦敦被英王抓了，当场全将了，这个无所谓啊，毕竟我是作为我父亲威廉唯一的盟友啊，无论如何都能够吃到100%的盟友贡献奖励。好，打赢了，我们拿到了300的威望啊，继续参战，帮父亲打挪威人。转眼间啊，16岁成年，拿到了2级的管理特质啊，你起码不是1级嘛，对吧？先走财富中心好了，再来看一下访学啊，3级的话是375啊，还行，攒攒就好了。有人要谋害我的主教啊，我的主教是朋友啊，真100好感，而且高达18的学识啊，这个得保护一下啊，通过给廷臣结婚啊，找个高谋略的来做首脑。另外是自己结婚啊，同门谈判，这是我的弟弟啊，理查。父亲打下英格兰之后，分给他一块土地，坏了，这下成竞争者了，感觉之后和他一定会有一些摩擦。再回过头来看自己结婚啊，这里有一个禽首峨眉的小女孩，差了4岁啊，正常的不像 ZK3。至于和理查的竞争呢，我觉得首先是要抢财政大权啊，这里请求修改一下这个分成契约，然后换内阁保证权，抢财政总管来当啊，还有钱可以拿。接着是请愿啊，可以选择这个授予宣称目标，因为我是长子啊，所以是拥有了威廉的所有宣称的。简单来说，就是可以去求自己的父亲啊，分一块地给自己啊，出发伦敦。好，父亲的要求是给50块钱，然后就卖给我整个诺曼底公国啊，毕竟诺曼底公国是作为我们诺曼底宗族统治英格兰的基石啊，对吧？这是想让我接手，然后处理好这个诺曼底的关系网，搞好宗族关系，对吧？回家之后，我就是诺曼底公爵了。除了威廉直辖的一块阿朗松之外，其他几块地的伯爵都是我的分成了。厄堡伯爵同宗族成员啊，负100好感。鲁昂伯爵这位是诺曼文化的非宗族成员，应该是最好拿捏的。然后是有2块地的大伯爵威廉啊，好感度比较高，但他是极低赋税，得想想办法怎么处理他。其他2个就无所谓了，都是来自本地的非宗族成员。好感度低，那这样子，我先拉高一军权，再想想。算了，这个有2块地的伯爵威廉，先想办法弄死他吧。坏了，他们想先弄死我。他们想扶持我另一个家族的亲戚来做公爵啊。这个亲戚现在任职东昂格利亚公爵的间谍首脑他是我那个封臣厄堡伯爵的大哥啊。我明白了，这个厄家3兄弟啊，有点实力的。3弟是这个东昂格利亚的公爵，2弟是这个厄堡伯爵啊。现在我的分成啊，也就是这个2弟厄堡伯爵想借他在诺曼底公国势力啊，推翻我，让他这个大哥当诺曼底公爵。这个应该就是父亲威廉给我的第一个挑战了。首先是内阁成员分给这几位，然后拥有2块土地的大伯爵威廉应该就退了。好，果然啊，虽然说不满值还是很高啊，但应该可以应付得过来了。好，他们反了，一共是3500人。
来看看盟友选择吧。最好的选择就是这个了，欧塞尔伯爵1000人军队啊，近亲繁殖概率 0.9， 哎，还没事，这个好说啊，不讲究那么严格，0.9而已啊，亲生的都不在乎，我能在乎这个。特殊雇佣兵可以雇一个啊，普通佣兵也可以拉一个。接着我们也集结部队啊，很快盟友都到齐了啊，3900啊，对方也是这个数量，但是我们更精锐一些。双方都非常的谨慎啊，毕竟目前这个局势真的是谁冲谁输。试试勾一下，不行，勾不到，攻城吧。攻城期间啊，就传来一个噩耗啊，我的主教还是被暗杀了，没有保住。只能说尽力了，他肯定是能上天堂的。战争方面，我先攻下一座城啊，转头去抓，他们又跑了。你这么耗下去的话，我是一定会输的，因为我这里有佣兵啊。刚刚还在头疼啊，他们开始行军了。我懂啊，这个是敌方某一参战者的盟友啊，要撤军了。所以大部队为了防止被打散，都跟着一起跑了。刚好这里过桥，可以轻松的抓到个尾巴。好，抓900，稳了。虽然战损141比299看着很一般啊，但这可是敌方部队被打散了呀。接下来就顺风式了，比如这里1500啊，直接冲就可以了。打赢追杀完之后，敌人没有才来啊，胡拉就蛇精了。179比774啊，战损非常好看。第2场也是正战损，还不错啊。第3场、第4场天游更是全歼啊，非常舒服。主动出击，第5场又是全歼，继续南下追杀几场，然后在北上啊继续杀，彻底给这帮人杀干。耗时2年03个月啊，赢了。但是这帮老诺曼正红旗的也算是得罪完了。佣兵团来要钱了，280或者140，再或者是不给。你们要的钱太多了，你这样子吧，这把活中剑你拿着顶200，这个耶稣吃的半瓦麻酱烧饼你顶100啊，然后你枪20我就不要了。另外反正得罪都得罪了，一不做二不休啊，给这个有2块地的大伯爵威廉也拨干净吧。之后我就全部封神权啊，希望深吸一下，等着老爹死就好了。坏了，没打过。不重要了，不重要。受召成为摄政啊，开始了，我们得到了父亲将军的认可啊。看来父亲对我在诺曼底的形势表示默许了。优势刚拉开一段啊，突然又得到一个天大的消息啊，我晋升为英格兰王国的国王了啊，以及诺曼底宗族的族长，德诺曼底家族的族长。回过头来一看啊，原来是我亲爱的父亲在48岁时死于肺痨了啊！等等，我好像懂了啊！先是分给我诺曼底公国，想看看我能不能管理住啊，如果可以，再慢慢的委以重任，按照继位人来培养。但没想到自己得肺痨，来不及等我安定了，所以直接一纸诏书委任摄政啊！嗨呀，这也算是临危受命了。这个目前这场无条件吧，不能继续打下去了。我可以说是毫无根基了，原本跟着父亲征服英格兰的诺曼人被我屠戮的干净啊！分神权出去吧，这个诺曼底公国就不要了。而我们的有力竞争者理查呢啊，分到了除伦敦之外的整个埃塞克斯公国土地。好在是之前我们缔结的盟约啊，不用担心他烦我。等等，兄弟，你怎么没有孩子啊？你的继承人怎么是我呀？啊，你这不是勾引我犯罪吗？哎呀，肉都递嘴里了，等着嚼了，你就别怪我。毕竟呀，你这个谋略14点，我不杀你，你肯定也得别谋杀我了，对吧？那开始谋杀计划。另外再开一个宴会维个稳先。再有就是本期视频特色了，随机特制。今年21岁了啊，这个去年太忙了，忘了揉新的负面特质了啊，再揉一下。丑陋不堪，还好啊，还好，这个不要紧啊。外交减2，声誉和吸引好感各减20，没有减健康就好啊，这个没有影响这个最终目标。至于妻子的选择啊，也找好了。挪威长公主小古丽啊，今年才6岁，差了16岁而已啊，这非常合适啊，非常合适。宗族传承可以点了啊，这老威廉走了亲族传承啊，看来是希望我能够和弟弟理查可以和谐相处啊，应该是没问题的。但是和谐的定义得是我自己来选。继续第2集啊，好学青年。等第3集持续看护点出来，还有一个疾病抵抗力可以吃。再来说一说我对和谐的定义啊，我认为和谐，那么理查他得死
死人不会说话，没有想法，没有影响力啊，和谐的不行。好了，同谋都找好了，时间一到，他必死。大家看一下监狱啊，还有一些囚犯，其中最扎眼的就是这个鄂家三兄弟中的这个大哥和三弟了。至于那个诺曼底的恶宝伯爵已经被我杀了，如果继续杀对政局不利啊，毕竟我们这个刚刚上位啊，诺曼作为起家之处，我得罪的已经够多了，不能再冒险了。哎，这个我还是第一次发现，哎，这个抵抗度、平定度，这个是诺曼征服独有的平定北方机制啊。通过一系列的事件可以加减这样的数值，抵抗度越高，本地人就越容易起派系，并且会减控制力和文化接受度。平定度高的话，则是加文化接受度和恐怖值，高于14就可以结束北方动乱，接受英格兰融合文化。目前抵抗7，平定1啊，足以见得这个老威廉啊优柔寡断，手段不够狠了啊！如此可见得，老登你死得好啊！你再死晚一点，我怕不是都接不到这个英格兰王国了。烧粮，让北方这些昂萨老农都饿死，老农都饿死了，就没有人给这些昂萨乱党这个交税当兵了。老农越虚弱，贵族越虚弱，北方很快就平定了啊！好了，开始宴会，让我们一起踩着昂萨老农朽骨高歌起舞吧。什么时候尸骨多到踩不过来了，什么时候王国统治就安稳了。我的好兄弟理查这边啊，应该也是听说了什么啊，这个谋杀计划暴露了，他的行事对策改为了卫兵人数加倍，谋杀成功概率归0了，也问题不大，不成功变成人，继续计划谋杀。另外钱攒够了，可以访学了，访学是一定要访的，万一之后揉一个什么愚笨、痴呆、精神错乱就难受了。上学到一半，突然间谍首脑找到我啊，说有人在密谋杀害我啊，这其实是个好事啊。因为我知道绝对是理查想杀我，我只要查出来是他，那么我就可以正大光明的把他抓起来了。啊，又来平定事件了啊！赫克瑟姆这个地方有昂萨人反抗我集会，把门封起来全都烧死了，但是我觉得还不够，完全不够。他们想反抗我的思想绝对不是自己一个人凭空生成的，他们的孩子、配偶和父母难道就没有左右一丝丝他们的思想吗？全都抓起来，弄在水里淹死，居住区全部烧掉。云星凶星亮连弹，巨耳金兰魂魄散，水中作种失连骨，宝座再起3分3。好了，不要影响我当大学生了，结束了。虽然说这个活动只到了2级，但是教育特质也升级了啊。对了，宫廷宝物摆一下，家族旗在这里，但是宗族旗不在，问题不大。另外是书啊，这个是刚才上学带回来的。中等健康增益啊，非常适用于本期的目标。接下来是喜闻乐见的卓越宝物，耶稣穿过的凉鞋啊，科尔塔纳慈悲之剑，不列颠最常见的工艺品啊，湖中剑，还有圣爱德蒙之头，比较有意义啊，但是效果一般。他为了百姓免受维京人屠戮，自己甘愿成了祭品啊。现在我这个维京人给他头摆着当工艺品啊，真是令人唏嘘。宫廷舒适度这里把这个仆从拉满就好了，其他的标准2级就行。这个仆从啊，可以加阴谋抵抗力，不对，现在版本是加阴谋长度啊，敌人要用更久的时间来实施阴谋啊，更容易暴露。哎，终于暴露了啊！我的宾客被抓了，他坦白了自己是这个理查谋杀我计划中的同谋。紧接着啊，间谍首脑就日以继夜的整理了证据啊，正式在庭会上公布了这些消息。哎，我很痛心啊！理查居然想暗杀我，我们可是挚爱亲盟手足兄弟啊！你怎么下得去手的？真是让父亲老威廉在天堂之灵蒙羞。哎，这是一个艰难的决定，我下令抓起来丢监狱里。再三确认理查确实丢监狱里了之后啊，紧急解散了我谋杀理查的计划。这样吧，理查，我保你一条命啊，不再手足相残。但是我呢，要驱逐你离开英格兰。理查就答应了。自此，理查成为了无地流浪者，而理查继承到的这个多数的伯爵领啊，就都归我了。诺曼底公国这里的阿朗松就给我这个一手提拔起来的公爵主教了。理查的老家德文伯爵领啊，分个神权出去吧。而埃塞克斯啊，整个公国现在都在我的手里了，从未拥有过如此强大的力量。哎，收到了一封信啊，是这个理查写来的。
你或许以我的自由为条件取走了我的伯爵领，但是德文这块土地不是你可以拿走的，我不会让我的权利被遗忘。总有一天，我们的角色可能会互换，那时你的命运将掌握在我的手中。署名：持旌旗者王子理查。你都成立冒险团了，还不忘自己的王子身份呢，弟弟。谁能跳到最后，咱们拭目以待就好了。